一辈子的积蓄就投入在这个房子里面。阿嘎，嗨，买房一定要找房仲吗？买房不一定要找房仲啊，你也可以自己找屋主啊。如果有屋主要卖，你可以直接跟他买啊。那为什么还是会有很多人想要找房仲啊？买房子不是只有看房子这件事情，合约怎么看，房子的屋况有没有重大瑕疵，有没有渗漏水，流程懂不懂？甚至有的人一辈子真的只买一次房子，所以流程他真的不太清楚，一辈子的积蓄就投入在这个房子里面。所以房仲比较像在里面扮演什么角色啊？比较像是买方的顾问，帮他顾前顾后，还有他不懂的地方，帮他注意到最细节的部分。好坏房仲都有，指名阿嘎，给你最好的服务。我是阿嘎，只讲真话，不讲干话。